水母说电影，内涵你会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飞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女孩吃了神奇泡面，从此再也不生气的故事——鸡汤泡面。女主小白从小嘴特别的欠，总是说错话，惹别人不高兴，所以从小到大，没人愿意跟她做朋友。幸运的是，她遇到了愿意包容她并和她结婚的男人水哥。在婚礼上，小白又因为嘴欠，当着众多亲朋好友的面，口无遮拦地揭水哥的短。水哥无地自容，以至于婚也没结成。再次被抛弃的小白泣不成声。突然，旁边的贩售机弹出一桶泡面，上面写着鸡汤泡面。小白犹豫着把它拿了出来，打开吃了一口。突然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小白脑海里突然冒出各种鸡汤文：告别错的人，才会遇到那个对的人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此时此刻，小白瞬间幸福指数飙升，立马被治愈。为了重新振作起来，他扔掉婚纱，搬离了原来的住处，而鸡汤泡面已经成为了他的精神依赖。搬家的时候，搬家工人小壮不小心滑到了墙，小白瞬间怒了，立马就要上前理论一番。但是由于吃了泡面的缘故，小白脑海里又浮现出了鸡汤文：所有的小坎坷都是为了让你成为更完美的自己。就这样，小白温柔地原谅了小壮。小壮说自己其实是一名画家，当搬运工只是为了寻找灵感。聊着聊着，一不留神两人就看对了眼，随后就聊在了一起。第二天，看着脏乱差的屋子，小白又想发飙，于是一碗泡面下肚，两人就顺理成章地走到了一起。慢慢的，小白越来越依赖泡面，只要遇到不开心的事儿，就得来碗泡面。而小壮又是个渣男，经常夜不归宿，竟当着小白的面和女生左拥右抱。但由于鸡汤泡面的原因，小白统统选择了原谅。已经魔怔的小白，就连小壮狠心踢了他，他都怕小壮脚疼。从这以后，小白更加离不开泡面了，随身都得带着泡面。然而小壮不幸出了车祸，医院的病床前围满了他的各种女友，他们都在为小壮争吵着。看到这混乱的场面，崩溃的小白直接拿起面饼吃了下去，然后化身小天使开始疯狂的撒鸡汤。小壮瞬间感动，决定和小白结婚。婚礼当天，小白的泡面都被吃完了，没了泡面，他开始发慌，变得很不安。他想到了以前的种种，他逃婚了，他发了疯般四处寻找着泡面。而此时的鸡汤泡面已经全面断货，社会也陷入了一片混乱。于是小白加入了寻找泡面的大军，疯了般寻找着。无奈政府出动了大批人员，把这些人给抓了起来，并强制性让他们戒掉泡面。此时的小白幡然醒悟，他不应该依赖泡面试图逃避问题，最后戒掉了泡面，成功出狱。出狱后，未婚夫水哥正等着他，他们再次举行了婚礼。婚礼上，小白依旧那样毒舌，眼看水哥就要撑不住了，他立马拿起身边做自己的啤酒灌了下去，随后告诉小白就是喜欢真实的他。两人也终于幸福地完成了婚礼。镜头一转，此时的贩售机里全是一瓶瓶啤酒，说到底啊，就是换了一个产品而已，其他的根本没有变。其实我们何尝不像小白那样，在遇到困难时看一些所谓的心灵鸡汤，让自己处于麻痹的状态，然后忘记困难。可总是逃避是不能解决任何问题的，我们只能去面对问题，这样才能去解决它。好了，小飞最后重申一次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鸡汤泡面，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呀。